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这个音频克隆这个工具啊，类似的一些工具出了很多了。最近 B 站发布了一个 Index TTS 啊，也是实现几秒的这个音频实现克隆效果。那么看它这些评测对比这些著名的这些 F5啦、Cosy Voice、FireRed 这些 TTS，这个效果确实看这个分数还是挺高的啊，然后这个误差也是比较小的。基本上，然后我测试下来，确实效果挺好，可能我感觉比 F5要好啊。打开这个1.0，安装目录不能有中文啊。打开1.0，上来恢复默认，还是跟之前的用法一样，不过这个仅需要导入参考音频就行了，不用导入参考音频的文字啊，这个做的还是有点意思的。然后这里输入一大段文字啊，不限制字数。当你文字太多的话，你可以把文字放到 TXT 里边，然后导入 TXT 就行。这里只演示这个界面里边的文字啊。然后选择一个参考音频，还是我经常用的一个参考音频，听一下。累死了！你怎么在这儿？就这个音频，导入音频，输入文字，搞定，然后简单。基本上是非常简单的一个操作了啊，就是输入文字，选择参考音频，然后看黑窗，这个速度不如那个 F5啊，速度和 Cosy Voice 差不多。基本上测试下来 ，F5的速度是20-30个字一秒，它这个是5-6个字一秒。这些警告都可以忽略啊，主要看它会自动的将这些长文本啊一个一个的分段进行的处理，完全自动的处理。好，生成完成，目前是1秒5.29个字。打开输出目录，就这个，听一下。春天，万物复苏的季节，带着温暖的阳光和清新的空和这个原音频的声音基本上一模一样，然后读起来也比较流畅。我会把这个音频放在这个视频后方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那么今天就这些，谢谢大家。春天，万物复苏的季节，带着温暖的阳光和清新的空气，悄然来到人间。它是一个充满生机与希望的时节，仿佛是一位温柔的画家，用他的色彩和笔触描绘出大自然最美的画卷。春天的早晨，空气清新，微风拂面，鸟在树枝间欢快地歌唱。走在大街小巷上，耳边能听到几声鸟鸣，那是春天的旋律，悠扬而清脆。路旁的花草树木在春风的吹拂下开始苏醒，白色的杏花，粉红的桃花，黄色的迎春花纷纷绽放，犹如五彩斑斓的画笔点缀在大地上。这些花似乎也在欢迎春天的到来，用它们最美的姿态展示着自己的生机与活力。春天不仅是大自然复苏的时节，也是人们心灵得到滋养的时候。在这个季节里，人们脱去了厚重的冬衣，换上了轻便的春装，走出家门，感受大自然的美好。公园里，小朋友们在草地上奔跑、嬉戏，欢声笑语回荡在空中。老人们在树荫下下棋、聊天，享受着春光的温暖。春天带给每个人的都是希望和快乐，它让人们重新感受到生活的美好与动力。春天还代表着播种与收获，农民们在这片沃土上耕耘播种，期待着丰收的季节。田野里，绿油油的麦苗，嫩黄色的油菜花，金灿灿的稻谷，都是春天给予我们的礼物。每一粒种子都代表着一个希望，每一棵小苗的成长都是对未来的期待。春天是农人辛勤劳作的开始，也是丰收的序章。总的来说，
春天是一幅美丽的画卷，是一首动听的乐章，是一段充满希望的时光。它给大自然带来了生命的奇迹，也给人们带来了心灵的抚慰和力量。在这个季节里，我们不仅可以享受大自然的美景，还能在心灵深处感受到春天带来的温暖与希望。春天让我们每个人都充满了力量，去迎接未来的每一个挑战。